唱吃歌蛋，他太赞，我告恩导那是相机。结果才上课第一天，他就打了同学。我没打他，我踢他。干吧，是不是啊？我是飞龙浦千里多，青龙白虎穿山甲，断魂岭金城雷，天花板的老大。啊，这么吵！是从哪边学来的？还爱看刮油的。小心！干嘛出来谈恋爱？哎，谁种下了？这种情窦初开的感觉是靠不住的。你怎么知道情窦初开的感觉靠不住？啊，你是有经验不是？你别来找我玩，别来对，你们就这样啦，这孩子没钱。人面馆就帮我这个忙嘛。你这嘛是把我当作开交警？我怕你，老安。今日有水无？有水。我钱不饱，我吃很饱啦。我真是对不起你了。多亏有你。你要跑这个山岗神教？好了好了好了。你有毛病了啦！我没家，想你嘛，我没家。我不是骗人，你破了，还变蛋花汤，那边没修没修缸哦。发发发！太阿内啦，到底呢？最年轻的马拉松参赛者。是啊，我就跟你讲说飞鼠肉很好吃，你就不信。我没家，想你嘛，我没家。